听见我们卑南族的小孩子的唱歌，我们感觉到整个大地都在舞动，对不对？他们的歌声呢，像是从中央山脉飘落下来的白云和白雪一样，纷纷落下来的云朵，他们是那么样的洁白、直接与神圣。我们从心里面的脉搏中立刻可以接受到这样的一个感动。我还要特别介绍一位歌手在台上，陈建年。建年呢，他是陆森堡老前辈的孙子。那么他平常时候呢，喜欢音乐的咏唱跟创作。那么他也是在兰屿岛上维护治安的一名警察，跟各位在海上保卫我们。那么他在岛上，今天大家能够在一块儿呢，过这样不同的一个夜晚。那么我想他有一首歌，我想要请他呢来咏唱他自己的创作，是一首非常有名的一首歌曲，叫做《海洋》，是他自己的作品。我争取这个机会呢，希望建年特别为我们演唱这首美丽的创作，也为我们国家海洋巡防署的同仁们为了保护这片海域的辛苦贡献而歌，让我们跟着陈建年的歌声自然而然遨游在我们的海洋妈妈的身上。让我们欢迎陈建年演唱这首《海洋》。